暴天了，现在平原暴天，早上就下雨了哈，10多分钟前的放晴，东边还有雨，东边那么黑云密布的山区那边都有雨。水汽变云了，水汽比较重，变黑云了。黑云密布会下雨。也没有什么心务事项啊，杂念啊，万里无云万里天啊。在佛教界的称呼云是烦恼，佛教界用云来代表烦恼，万里无云万里天啊，云啊，变成是烦恼，这是这个象征啊。万里无云万里天啊，心田不长无名草啊，觉悟的觉，还能随缘，志同道合，觉愿常开智慧花。